你有二扁了吗？嗯。你也二扁了。对呀，我也二扁。哎呦，太好吃了！我扁了啦！二扁了啦！这个小孩一直吃面面。哇，连这个汤都给他喝完，太强了吧！哇哇，你在洗脸哦，太夸张了。慢慢吃，慢慢吃。吃完了，妈妈，我可以再吃一碗吗？不能，不能。哦。不要再吃一碗了。好，那拿给妈妈装。妈妈，我要再吃一碗。很想再吃一碗。真的吗？那你怎么可以吃这么多碗啊？因为你今天很饿了。嗯。我每天都很饿，要饱饱的。那等一下吃饱饱要跟我去睡觉了。嗯。哇，又是一碗满满的面耶。对呀。嗯，这么一大碗面耶，我也很想吃。